家好。今天我会教大家降级华为手机固件的方法。现在我手上是一只 EMUI11 的 P40 手机。这个版本想要安装上 GMS 那是难上加难。打开这个网址下载并安装华为 HiSuite。以 USB 将手机连接至 PC， 选择传输档案，开启 HDB。 选择允许，手机将会自动被安装 HiSuite。选择系统更新，再选择切换至其他版本。这样就能降到 EMUI10 了，但这肯定还不是我们想要的更旧版本。更新完毕后重新开机，检查是否为 EMUI10。是的，这是旧版，但没办法再继续往下降了。接下来要看看如何继续往下降级。首先是找到相应的旧版固件，出于版权问题我不能提供给您，请自己去 n.n 找。每一种机型都不相同，请勿使用到错误的版本，那可能会造成手机变砖。解压缩好了之后，您 U 盘应该会有一个 download 的文件夹，插入手机后打开拨号应用并输入神秘代码就可以进入工程模式。选择软件升级， Software Upgrade， 存储卡升级， Memory Card Upgrade， 手机会重新开机并升级。若重开后升级失败，请更换 OTG 转接头，不相容。